再说一次，再厉害的咳嗽，记好白开水里加3宝，成本也就3块钱，人人都能喝得起。不管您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您都要认真听。大家好，我是乔医生，今天教您的这招是花钱都难买到的土方子，现在毫无保留分享给您。如果您愿意教我这个，医生朋友不妨给我点个免费小红心支持一下。我每天都会分享实用的健康科普，只要能帮到您，这份分享就有价值。如果您咳嗽总是反反复复，咳出来的痰又白又稀的，这多半是伤寒引起的。中医讲寒则温之，教您一个简单方法，取生姜5片，大枣5枚，带须葱白2段一起煮水，趁热喝下去，能温肺散寒，化痰止咳。针对这种寒咳很对症，学会的朋友别急着划走，留下一句谢谢，让我知道这次分享是有意义的。